大家好，我是小丹。往西红柿里淋入2个鸡蛋，出锅没想到这么好吃，外酥里软，营养又开胃。孩子3天2头点名要吃，一起来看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2个新鲜的西红柿，再准备1根叉子，将叉子插入西红柿的根部，这里主要起到一个固定的作用，像这样就可以。然后开小火，将西红柿放到火上烤一烤。像这样大约10多秒钟，西红柿的皮就自动裂开了。然后把西红柿放在案板上，将外皮撕下来。西红柿这样去皮，简单又省事，比用开水烫省事多了。看一下，果肉一点都不浪费。西红柿去皮之后，先横着切几刀，这里注意不要切断。夏天的西红柿既可以当水果吃，也可以当蔬菜吃，味道酸甜可口，很受大众的喜欢。并且西红柿里边含有丰富的维生素，多吃一些对身体特别有好处。再竖着切几刀。最后将西红柿横过来切成小碎丁。全部切好之后，放入大一点的盆中，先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1个青椒，将辣椒籽去掉，这样给孩子吃着就不辣了。去籽后先切成细丝，再改刀切成小碎丁。切好后放入盘中。准备半根去皮的胡萝卜，先切成薄片，搭配一下颜色，吃起来也更加有营养。再切成细丝，最后切成小碎丁。胡萝卜含有大量的胡萝卜素以及维生素，被称为小人参。平时我们要多给孩子吃一些。切好后和青椒放在一起。准备1小块老豆腐，先切成薄片，再切成细丝，最后切成小碎丁。切好后放入盘中备用。准备1把洗干净的小葱，把它切成葱花。切好后放入盘中备用。碗中打入2个鸡蛋，加少许白醋去腥，用筷子充分搅散。搅散以后倒入西红柿里，用筷子搅拌均匀，使西红柿和鸡蛋完全融合在一起。搅匀后将切好的青椒丁、胡萝卜丁、豆腐、葱花加进来，加入1勺食盐，适量的胡椒粉，少许蚝油，一点鸡精，不喜欢吃的也可以不放。继续将它搅拌均匀。搅匀以后，加入1勺玉米面。玉米面是粗粮，平时多吃一点粗粮，对身体特别好。再加入少许面粉，继续用筷子搅拌均匀。这里面粉不需要加太多，主要起到一个粘合的作用。最后搅拌至像这样比较粘稠的状态就可以了。接下来电饼铛提前预热，刷上1层食用油，防止粘锅，还能起到煎不糊的作用。油热以后，舀上1勺菜糊，用勺子整理的圆润一些。
撒少许的白芝麻增香。盖上盖子，开小火先烙上1分钟。时间到了，给它翻个面。哇，闻起来真的是特别的香。烙饼的时候，这里要注意火候一定要小，可以多转动小饼，这样不容易烙糊。盖上盖子，再烙另一面。像这样烙至2面金黄就可以出锅了。放入盘中就可以美美的享用了。这道美味的西红柿鸡蛋小饼就做好了，2面金黄酥脆，看着就特别的有食欲。掰开看一下，里面非常的柔软，好看好吃好消化。加入了胡萝卜、青椒、鸡蛋，营养丰富，孩子也非常爱吃。西红柿小饼这样做，营养又美味，也很适合早餐来吃。做法也是非常的简单，喜欢的朋友就抓紧收藏起来试试吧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，记得点赞、转发、分享哦！感谢您的支持。点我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美食日评。我是小丹，每天都会分享不同的美食日评，别忘了关注哦！拜拜，我们明天见。大家好，我是小丹，刚从超市买了3个玉米，看一下特别的新鲜。玉米在我们日常生活中是很常见的一种食材，既可以煮着吃，也可以用来煲汤喝。还可以做成甜品，当然在炎热的夏天还可以用来烤玉米。所以说玉米的做法可谓是多种多样的。如果说我们想要把玉米做成小甜品，或者是用它来清炒，这个时候就需要把玉米粒剥下来。很多朋友会像这样一个一个的剥，这时就会特别的费劲，半天才能剥一个。如果是比较嫩一点的玉米，玉米粒一抠就烂了，玉米汁还会弄得满手都是。所以说用这种方法剥玉米，既浪费时间，剥出的玉米粒还不完整。还有很多朋友会直接用刀转着圈将玉米粒削下来，这个方法确实很快速，但切的时候却很吃力，也不是很安全。切下来的玉米粒还会到处乱飞，收拾起来很麻烦。大家看一下，这样切出来的玉米基本上是没有完整的颗粒，并且玉米浆芽都被切碎了，好好的玉米被切成了这样，看着真的是很浪费。今天就和大家分享一个好方法，只需要找到玉米上的这个小机关，用剪刀转一转，玉米就会自动散开，2分钟就可以剥一大盘，快速还不浪费。首先准备1个玉米，用手从中间掰断，这时再准备1把剪刀，找到玉米心的位置，也就是玉米上的小机关，将剪刀从玉米芯这里插进去，再像这样来回转一转，这样玉米就分成2半了。我们都知道玉米粒都是一排一排的，并且玉米粒之间是有缝隙的。现在我们只需要用手将玉米粒一排一排的掰下来就可以了，特别的快速，玉米粒也很完整，一点都不会爆浆。像这样包好的玉米粒放到冰箱里冷冻起来，放半年都不会坏。不到2分钟就包好了一大盘，省时又省力。爱吃玉米的朋友可以收藏起来试试这个方法。下面就用包好的玉米粒和大家分享一道非常好吃的美食。我们将玉米粒放入一个大碗中，倒入适量清水，将玉米粒清洗一下，洗好后直接捞出来，倒入绞肉机里，在里面加入100毫升的纯牛奶，盖上盖子，打成细腻的玉米汁。打好后倒入大一点的碗中，在里面加入5颗酵母粉，1勺白糖，促进酵母发酵，用筷子搅拌均匀，使酵母粉融化。搅匀后少量多次的加入适量面粉，
边倒边搅拌，这样更能掌握住面糊的粘稠度。最后搅拌成像这样比较粘稠的面糊就可以，盖上一层保鲜膜，放到温暖的地方，醒发至2倍的。这个时间，碗中准备一把红枣，倒入适量的清水，将红枣清洗干净。红枣洗净后放到案板上，用刀切成小块，将枣核去掉。红枣的味道特别香甜，营养价值也非常高，是各种水果中的佼佼者，富含维生素、矿物质、多种氨基酸、蛋白质等多种营养元素，还有天然维生素的美誉。平时可以适当多给家人吃一些红枣，对身体特别好。中间带枣核的也不要扔掉，将两边切下来，再把切下来的红枣肉改刀切成小碎丁，全部处理好之后放入盘中备用。面糊这个时候也醒发好了，体积明显变大，满满的蜂窝状，用筷子搅拌均匀，排一排里边的空隙，然后加点玉米粒，这样口感吃起来会更好。将切好的红枣碎也加进来，再次搅拌均匀。准备一个模具，底部刷上一层食用油，这样更容易脱模。然后将搅匀的玉米糊倒进去，用铲子整理平整，再撒上一点玉米粒，这样会更加好看。再将切好的红枣块撒进来，最后撒点芝麻增香。盖上一层耐高温的保鲜膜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直接放入蒸笼里，盖上盖子，上气以后蒸30分钟就熟了。时间到了以后再焖上5分钟，防止塌陷。好啦，打开盖子，把它取出来，将保鲜膜撕掉。哇，真的是好香呀，浓浓的奶香味扑鼻而来，还有红枣的香甜味，玉米的清香味，真的是特别好闻。放在案板上给它倒扣脱模，底部也很漂亮，气孔很均匀，蓬松又渲染。用刀切成小块就可以美美的享用了。夏天天气比较热，没有胃口，这时可以多吃点粗粮，营养好消化，来补充身体上缺少的营养物质。这道简单美味的玉米面发糕就做好了，颜值特别高，筷子搅一搅就能完成，蓬松又渲染，比蛋糕还香甜还好吃。做法也特别的简单，喜欢的朋友就抓紧收藏起来试试吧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，记得点赞、转发、分享哦，感谢您的支持。点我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美食视频，我是小丹，每天都会分享不同的美食视频，别忘了关注哦。拜拜，我们明天见。